做伙读圣经，今仔日7月11，咱做伙来读诗篇第51篇到第60篇。咱用的版本是现代台语译本。第51篇，上帝啊，你的听袂改变，求你怜悯我。你有丰富的慈爱，求你撤销我的罪过。求你洗除我一切的罪，洗清我的罪恶。我知家己的过失，我的罪恶不是伫我的目睭前。我有得罪你，我得罪的是你。我有做你看做邪恶的代志，所以我受你审判是当然，受你责罚是应该。我伫舞台就有罪，出世迄日就是罪人。你喜爱的是内心诚实，求你教示我，互我心内有真正的智慧。求你洗除我的罪，互我清气。求你甲我洗清气，互我比雪较白。求你互我听见欢喜快乐的声，互你拍喙的骨头搁再欢喜快乐。求你面越走无看我的罪，求你撤销我一切的罪恶。上帝啊，求你为我创造纯洁的心，求你使我心搁忠诚的心灵，毋通赶我离开你的面，毋通对我收回你圣的神。求你互我重新享受你救恩的欢喜，互我的心灵愿意顺服你。我要将你的道路指示犯过失的人，互罪人通归向你。拯救我的上帝啊，求你免除我的死罪，互我通大声称赞你的拯救。主啊，求你开我的嘴，我要称赞你。你无爱胜利，若爱我欢喜恨。我若恨烧化祭，你嘛无欢喜。上帝啊，你所爱的祭是痛悔的心灵，忧伤痛悔的心，你欢喜接纳。上帝啊，求你用慈爱和宽泰赦免，重建耶路撒冷的城墙。彼时，你要接纳合宜的生礼，全副的烧化祭。人要将牛犅献伫你的祭坛。第52篇，有权力的人啊，是安怎你规日为着做歹代在夸口？上帝慈爱永远存续，你制造是非图谋毁坏，你的旨真来亲像剃头刀。你爱歹赢过好，爱白贼赢过讲义理。欺骗的人啊，你爱讲一切吞食人的话。上帝为了你，对破边甲你拖出来，对活人的地甲你爬出来，伊会永远甲你毁灭。你的人看到会惊畏，取笑你讲：你看咧，这就是无倚靠上帝，只有倚靠家己财富的人。伊倚靠的反倒直到家己毁灭。毋过我亲像上帝殿内青翠的橄榄树，要永远远远倚靠上帝的慈爱。因为你安尼对待我，我要永远感谢你。我要伫你圣的子民面前仰望你的美名，因为你的名真好。第53篇，戆人心内讲无上帝，因拢腐败做可恶的代志，无甲一个做好。上帝对天下落来看世间人，要看有明理、有追求上帝的人也无。因逐个人拢行袂路，平平变做误会。无人做好，连一个拢无。做歹的人咸拢毋知，因吞食我的子民，亲像在食饭。因无求叫上帝，因伫毋免惊吓的时，
大惊吓，因为上帝有将包围攻击你的人的骨头压煞。因为见效失败，因为上帝击杀因，愿以色列的拯救对释安出，愿上帝带伊受掠的子民倒转来。彼时以色列会欢喜，雅各会快乐。第54篇，上帝啊，求你因为你的名拯救我，用你的权柄替我伸冤。上帝啊，求你听我的祈祷，耳孔听我所讲的话，因为身份人起来攻击我，残忍的人笑想我的性命，因眼中无上帝。上帝确实是我的帮站，主是我的保护者。求你用我的对德对我所做的歹，甲因报应，照你的信息甲因毁灭。我要甘心乐意献祭物予你。上主啊，我要感谢称赞你的名，因为你是好。你有救我脱出一切的患难。我有亲目看到我的对德灭亡。第55篇，上帝啊，求你耳孔听我的祈祷，毋通眯起来，毋听我的恳求。求你听我应我超凡屈足，心不安，拢是因为对着喊话，歹人压制，因将罪过合起来缀我，因发生气困逼我。我的心焦假痛苦，死亡的惊吓临到我，惊吓摇摇刷包围我，恐怖砍灭我。我讲，我真爱亲像粉鸟有失，通飞去找到安息的所在。我要飞去远远，歇伫旷野，经到避难的所在，通脱离狂风暴雨。主啊，求你拍乱因的语言，互因的话混乱，因为我看到城内有恐怖纷争，歹人暝日伫城墙顶行驶，城内充满灾难邪恶，城内到处有破坏，街路逐位有压制甲奸鬼。侮辱我的毋是对的，若是我嘛还会当容忍。自个看轻我的毋是怨恨我的人，若是我嘛还会当闪开。无拍算是你，甲我共身份的人，是我的同伴，我知己的朋友。咱以前常常互相亲密谈论，甲众人伫上帝殿做伙敬拜。愿死亡复原临到因，互因活活落阴府，因为因徛起的所在充满邪恶。我咧，我要求救上帝，上帝会救我。会用早起中昼，我哀伤吐气，伊拢会听我的声。虽然反对我的人真多，伊会救赎我的性命，脱离攻击我的人，互我平安倒转来。对古早永远存在的上帝会听见，嘛会甲因报应，因为因毋改变，无要敬畏上帝。因伸手攻击家己的同伴，违背甲因立的约。因的喙亲像油，骨溜溜；因的心藏怨恨；因的话比油较柔软。其实是拔出来的刀，就将你的胆卸予上主，伊会扶持你，绝对袂互义人失败。害死人的甲奸诈的人，袂活到中年。上帝啊，
你会互因陷落伫死亡的深坑。若是我要挖克你。第56篇，上帝啊，求你怜悯我，因为人吞打我，规日攻击压制我，我会对着规日吞打我。至悬的上帝啊，攻击我的人真多，我惊吓的时，我要挖克你，我挖克上主，我要称赞伊应允的话。挖克上帝，我就无惊。为死的人会当甲我安怎？因规日歪曲我的话，所想的拢是要害我。因组织埋伏，地上我的骹步，单单要害我的性命。因做歹兼会当逃脱。上帝啊，求你发生气，互这个对敌屈服。我的悲伤你有记录，求你将我的目屎收伫你的批地，这个兼无拢记伫你的册。我求救的时，对敌拢会活转身得提去。我知上帝为我，我靠上帝，我要称赞伊应允的话。我靠上主，我要学了伊的话。我靠上帝，我就袂惊，人会当甲我安怎？上帝啊，我要照我你所下的愿，对你献谢恩的祭，因为你有救我的性命脱离死亡，保护我的脚无绊倒，互我得到活命的光引带，行伫你面前。第57篇，上帝啊，求你可怜我，可怜我，我要秘伫你遐，秘伫你是果的保护下，天后灾难拢过去。我要求叫至悬的上帝，逐项事拢甲我完成的上帝。上帝会对天施恩救我，互吞打我的人失败见效。上帝会对我施了慈爱甲信心。我倒伫凶恶的人中间，因亲像狮，单单要吞食人。因的喙齿亲像枪，亲像箭；因的指亲像来的刀。上帝啊，愿你的伟大盘过天，你的阳光遍照全地。因伫我的骹前设罗网，要互我屈服；伫我的面前开陷阱，家己颠倒跋落迄内面。上帝啊，我的心平静，我的心坚定。我要吟诗，我要唱歌称赞。我的心神啊，着醒起来；琴啊、瑟啊，着醒起来。我要甲日头叫醒。主啊，我要伫万民中感谢你，伫列邦中唱歌称赞你。你的慈爱若天遐尼悬，你的信实透到穹苍。上帝啊，愿你的伟大盘过天，愿你的阳光遍照全地。第58篇，执政者，恁敢有真正在讲公义？敢有照公平审判人？无，恁心内计划做歹代志。伫地上，恁用手对人施强迫，歹人对出母胎就行袂路，一个离开老母的腹肚就行偏路，讲白贼。因的毒亲像蛇的毒，因亲像毒蛇，踢捌家己的耳孔，毋听人蛇的人，也是咬念咒的人的声。上帝啊，求你拍止因的喙齿。上帝啊，求你讲断明师的大旗。
热起，原因消失，亲像水流了了，亲像草受吞打去，原因亲像落雷扫过的叶两边无去，亲像附近人流产的胎无见到天日，因用刺仔野火鼎也袂烧，伊要用加热风将淡的甲大的做一个扫去。二人看见因受报应就欢喜，伊用歹人流的血洗骹，人就讲二人真正有好报，伫对面上上帝果然有在审判。第59篇，我的上帝啊，求你救我脱离我的对敌，甲我安置伫悬的所在，互我脱离起来攻击我的人。求你救我脱离做歹的人，救我脱离爱害人性命的人。因埋伏要害我的性命，凶恶的人组织来攻击我。毋过上主啊，这毋是因为我的过失，也是罪过。我虽然无过失，因冲来要害我。紧起来，看我的困境来帮助我。上主万军的统帅，上帝啊，紧起来，处罚着对你的列邦。以色列的上帝啊，毋通宽赦所有奸诈的歹人。因暗时倒来，亲像狗在吠，伫城内行来行去。因的喙吐出来话，亲像利的刀。因想，减有人在听。毋过上主，你要笑因，你要提笑列邦。上帝，我的气力啊！我要仰望你，因为你是我的堡垒。我的上帝为用慈爱款待我，上帝为互我看见对敌受报应，毋通遭灭因，遮免我的子民袂决定。主，阮的顶牌啊，求你用你的气力，互因世界流浪搁失势。因为喙犯的罪，甲喙唇讲的话，会跋落家己的骄傲所设的陷阱。因为因所讲的詔骂甲白贼，求你发生气，招灭因，甲因彻底消灭，互人拢知上帝在掌管以色列，甚至到天边海角。因暗时倒来，亲像狗在吠，伫城内行来行去。因走来走去找食无饱就规暝吠无停。毋过我要唱歌称赞你的气力，早起时要大声学了你的慈爱，因为你是我的堡垒，伫患难的日做我避难的所在。上帝，我的气力啊！我要唱歌称赞你，因为你是我的堡垒，是永远听我的上帝。第60篇，上帝啊，你有气杀阮，拍碎阮，你有对阮生气，但求你搁转来阮遮，你甲地摇叮当，互伊离开，求你修补伊的离魂，因为地摇得叮当。你有互你的子民拄着苦难，有互阮啉互人转来转去的酒。你为着敬畏你的人，遐大旗，调集因，互因离开强战的攻击。求你回应阮，用你大权能的手拯救阮，互你所听的人得到解救。
上帝伫伊诶圣所讲：我大胜利啊！我要分割事件，分配所甲诶山国。基列是我诶，马拉西嘛属我，以法莲是我诶头盔，犹大是我官兵诶管，摩押做我诶盆。我迄我诶伫以东，非利士我胜利诶声。啥人要带我入去坚固诶城？啥人要带我入去以东诶地？上帝啊，你敢有气杀阮？上帝啊，你敢袂过甲阮诶军队斗阵出征？求你完善阮攻击对敌，因为人诶帮战袂可敌，靠上帝阮才会得胜，伊会拍败阮诶对敌。咱今仔日读诶圣经节伫诗篇第51篇到60篇。